喷幕这里给我修坏掉了，你看修成褶子了，这缝隙很大的，等于说跟白修一样，瞎子治个瘸子。这辆北京现代 iX35是去年12月份管先生在浙江圆通西线北京现代 4S 店买的，落地价14万多。没开多长时间嘛，天窗异响了，就是我2月15号刚过来维修嘛，就卸开看了，他就是打开就用那个起子吧，他都说在这里面，他具体位置没说，就在这里面，他拔出来看一下，里面垫个本来是垫的那种。泡沫。管先生说，开车时头顶有摩擦的响声，4S 店拆开维修了饰板，异响问题解决了，但多出了一道褶子。就这里看到没有？就这个位置是暴力维修的，心里肯定不舒服啊！我10几万买个车，是不是？我诉求呢，我到别的地方去修，别的4S店修，就是说赔偿我损失啊。管先生指出，这块饰板表面破旧，而且饰板和顶棚之间的缝隙变大了。他去别的 4S 店打听过，饰板换块新的，费用在2500块钱左右。他希望 4S 店承担，并且赔偿他2000多块钱。4S 店方面回应，新车顶棚和车身有摩擦很常见，这和制造工艺和外界温度有关。一般都会去进行加一些泡沫垫啊，去进行解决掉，把它隔开了以后，就解决掉这个问题。新车的这种包括里面的这种卡子啊，这种固定的这种锁扣啊，都比较紧嘛。那我们师傅在施工的过程当中，就是要把这个隔音棉给它塞进去，在塞的过程当中，可能就是说这种力度没有掌握好啊，或者发生的这种情况呢，就是顶棚有一点就是有变形了。那我们可能换一个整体的这个新的饰板。第二就是那个，如果这种我们可以消于这种通过技术手段可以处理一下，相对来说基本上看不出来。但是这个我们也可以给他在适当的这个。2月15号就是派出所也过来调解了，没调解成功。他当时不是这样说的，如果是这样说的，我今天不请你们过来了，实话实说，是不是？就是这样的。他现在他这样叫你们过来了，他现在又给我好协商了，就是我不同意他协商，我要别的地方去修。别的4S店去修，经协商，双方达成一致。管先生去别的 4S 店换饰板，费用由浙江圆通西线北京现代 4S 店承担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